朋友们好，好久不见！今天呢来到河边露营啊。这次与平时不同的是，我这次弄一个房车camp trailer。那我这个小房车的这个型号叫做 Jayco Penguin， 可以睡3个人，最多3个人。那现在我们把它搭起来。 燃气灶、冰箱，然后这里餐桌，当然这个餐桌可以把它铺平，然后编个床，然后可以额外多睡1个人。然后这边就是水池，好给大家看看，还有些其他的功能。 这边呢，这里可以洗热水澡。这是热水器，这边是那个水箱。那刚刚我们搭好了这个小房车，那现在呢，我就开始钓鱼了。 哇，好大的鱼哦！哇，这条鱼哦！哇，好大！这鲈鱼是不？不要问这种傻逼问题好了。哇，这还是鲤鱼啊！哇，我们抓的小虾。我要一个。今天晚上我们就准备吃这个了，这些都是从河里面捞的河虾，非常新鲜。1碗小河虾，然后呢还有1碗小龙虾。虾好啦。 来，我们的晚餐小虾，给大家看看洗澡的地方。哎，我香皂的那个，哦 ，Hello。那有了这个 camp trailer 以后呢，洗澡就很方便了。还可以用香皂里面。你快洗吧。好好好。